现代台语版圣经撒母耳记下卷第6章。大卫阁组织以色列人中间特选的3万人。大卫带这个人出发去犹大的巴拉，要对遐将上帝的约柜接来。这个柜是奉坐伫2个天使基路伯中间的上主万军的统帅的名称呼的。因将上帝约柜下伫神的车，对山顶阿比拿达的厝载出来。阿比拿达2个囝乌撒甲阿希约赶迄台新车。因将车甲上帝的约柜对山顶阿比拿达的厝载出来。阿希约行伫柜的头前。大卫甲以色列全家伫上主的面前，用香树茶所做逐款的乐器，甲琴、瑟、尼龙鼓、大鼓、钹来奏乐庆祝。因到哪空的五穀场，牛着搭乌撒伸手扶上帝的约柜。上主对乌撒发大受气，因为伊的失策，上主甲伊拍，伊就死伫上帝的约柜边。大卫因为上主拍乌撒，真无欢喜，就将迄个所在号做比利斯乌撒，直到今仔日。迄日，大卫惊上主，就讲：我哪通将上主的约柜运来我的所在？对安尼，大卫毋肯互上主的约柜迁入大卫城，到家己的所在，就甲伊徙入去加特人俄别以东的厝。上主的约柜停伫加特人俄别以东的厝3月日久。上主赐福俄别以东甲伊的全家。有人甲大卫王报告，上主因为约柜的缘故，赐福俄别以东甲伊全家的人。大卫就欢欢喜喜将上帝的约柜对俄别以东的厝接来大卫城。跟上主约柜的人行6步，大卫就献一只牛甲一只肥的精生做祭祀。大卫穿幼麻布的衣服着，伫上主的面前尽力跳舞。安尼，大卫甲以色列全家出欢喜的声，奔扫角，跟上主的约柜上来耶路撒冷。上主的约柜入大卫城的时，扫罗的查某囝米甲对窗仔看出去，看到大卫王伫上主面前也跳也摇，就看轻伊。因跟上主的约柜入去，下伫大卫为着约柜搭的布边内面。大卫伫上主面前献烧化祭甲平安祭。大卫献这个祭了后，就奉上主万军的统帅的名，甲人民祝福。伊阁分物件互以色列众人，无论男女，逐个人一块饼、一块肉、一粒葡萄干丸，众人就拢倒去因兜。大卫倒去要甲伊的家属祝福。扫罗的查某囝米甲出来接伊，讲：以色列王今仔日真有体面，今仔日伫人神的女婢目睭前无穿衫，亲像一个小人，肉体毋知见笑。大卫甲米甲讲：我是伫上主的面前安尼做。伊有敬我，无敬你的老爸，也是伊家内的人，选入我做上主的子民，以色列的统治者，所以我会伫上主面前继续跳舞。
我要比今仔日安尼搁较粗俗。虽然你看我做卑贱，毋过你所讲遐个女婢话尊重我。对安尼，扫罗的查某囝米甲到死拢无生囝。